亲爱的朋友们，大家好，欢迎来到新加密 Web 3.0基础设施开发商 Forward Protocol 完成120万美元种子轮和私募融资 Polygon 等参投。12月9日 Web 3.0基础设施开发商 Forward Protocol 完成120万美元种子轮和私募融资，本轮融资由 BITCORN.COMCVVCORE-X21 GDA Capital Max Stakes Capital Magnus Capital Marked Across Basics Capital CRT Capital Polygon Studios Master Ventures Black Dragon Tokenova Lotus Capital NFT Technology Startpool Capital Octopus Capital ZBS Capital IBC Group Polygon Syndicate Oracle's Investment Grow Forward Protocol 是去中心化教育领域的推进者，旨在为价值驱动型经济构建 Web 3.0 工具包，成为 Web 3.0应用程序和数字资产的 WordPress 去中心化价值驱动型经济的工具包。WordPress for Web 3.0区块链是达沃斯的优先话题。世界经济论坛的一项调查显示，到2027年，全球 GDP 的 10% 将存储在区块链上。多个政府已经发布了关于区块链的潜在影响，仅过去2年就已经看到了超过50万份区块链的新出版物和370万个 Google 搜索结果。麦肯锡将区块链引入公司架构，有可能极大地重塑资本市场行业，对企业塑造自己、管理风险、节省成本和资本的方式产生重大影响。然而，由于进入该行业的门槛很高，革命不会在一夜之间发生。对于大多数公司来说，开发可行的区块链解决方案所需的资本支出是不可逾越的。2. 构建有效解决方案所需的技术知识和开发专业知识是有限的，实施时间太长。这些限制提出了2个问题，需要回答才能在整个行业中采用。1. 公司如何降低开发区块链应用程序的资本成本？ 2. 公司如何减少开发和实施市场就绪版本的技术所需的时间？转发协议通过以下方式解决了上述挑战。1. 通过 B2B 方法降低跨垂直行业的进入门槛。该方法将想法、公司和市场与 Forward Factory 中的开源、完全可定制、无代码的区块链智能合约工具联系起来，以使区块链的无缝采用。2. Forward Factory 使区块链的采用成为组织的一个明确而直接的过程，决定、部署、测试、评估，不涉及隐藏费用。Forward Protocol 采用易于使用的类似 WordPress 的模型来促进无代码环境，即使没有技术知识，用户也可以与之交互。Forward Protocol 提供了连接价值驱动型经济的区块链工具包、模块化架构和随时可部署的完全可定制的智能合约，专为任何人采用区块链技术而设计，没有任何风险。该协议的模块化设计允许任何组织选择适合其平台的模块，并对其进行修改，以使其适合其用例。前项协议为价值驱动的经济奠定了基础，而部署组织则设定了参数。转发协议中的交互条款由各种类型的智能合约验证和执行，这些智能合约旨在激励和奖励特定结果，利用链上数据降低成本，同时实现区块链可操作性。转发协议将完全分散，保持独立于任何第三方影响。建筑 Forward Protocol 的智能合约可以部署在任何与 EVM 兼容的区块链中，包括第一层和第二层。我们是一个开放的生态系统，任何开发人员都可以为智能合约模板库做出贡献。智能合约开发人员将从他们开发和部署的合同上收取的交易费用中获利。此功能类似于具有自己的收入模型的 WordPress 插件目录。Forward 团队将通过创建5个核心智能合约来启动这一过程。我们相信这些合约涵盖了全球大部分价值转移情况。这些合同的费用将由道治理决定。这些核心智能合约的主要目的是跟踪和激励参与者之间的价值转移，确保透明度和信任，并奖励预设的结果。数据库没有链下数据库，所有数据都将在链上。部署协议的平台保留在链下复制数据的选项。市场进入战略转发协议使用 B2B 模型来获取新用户，目标是载入各种应用程序、组织、公司、合作伙伴、网站等，以采用 Forward 协议。
转发协议的重点不是在 B2C 模型中逐个吸引用户。菲亚特开关匝道 Five on/off ramp 将提供为确保更容易采用而开发的应用程序，特别是对于不熟悉区块链的用户，坡道帮助他们像往常一样使用信用卡进行交易。他们的资金将转换为 USDT/USDC， 然后以1:1的比率 Fast 的内部流动性和跨链交易。当他们想提款到他们的银行账户时，他们也将从 Fast 和 Forward 转换为当地货币，将法定货币斜坡集成到 Forward Protocol 应用程序中，还将为多个借记卡和信用卡发卡机构提供支付网关，并促进在价值驱动型经济中，在全球范围内采用 Forward Protocol 框架无气交易。通过启用 Web 3.0 的采用，Forward Protocol 成为不熟悉区块链复杂性的公司和组织的连接，这些组织将能够像日常使用的其他应用程序一样，轻松和熟悉的使用已部署的应用程序。传统应用程序不是让部署平台的用户在每一步都支付费用，而是将这些费用作为基础设施成本来吸收。Forward Protocol 将提供无气体交易体验，以增强区块链采用的便利性。如果您不得不在每个转弯处都支付 Gas， 那么您就不会使用今天使用的大多数应用程序。产品可行性研究表明，价值驱动型经济是世界上各行各业增长最快的市场之一，估计到2027年，支出将达到3940亿美元。目前的市场由传统的中心化市场提供服务，其中许多市场目前正在探索区块链的采用及其功能。区块链有太多的用例，因为越来越多的组织希望如何实施这项技术。由于进入该领域的门槛很高，公司面临着决定如何追求以及追求哪些机会的挑战性任务。Forward Protocol 通过提供部署区块链工具包，并对其进行测试的机会，消除了这一挑战，而没有财务承诺的风险。本期视频到此结束了。如果喜欢我的视频，别忘了订阅我的频道，感谢支持。官方推特 https://twitter.com/forwardprotocol。 官方网站 https://forwardprotocol.io/